哥，那个垫子给我呗。腰好，只有加个垫。对。道具老师有在吗？给我一份文件。我就摆两杯咖啡吧。然后杯子上写他们很累。你看我这么难。我本来是左手，然后一组、两组、三组、四组，然后你自己去拿。没事，这个可以。这个。这少了一个白的。这。这是第一个，第二个，第三个，第四个。我是觉得得拿一个双肩包，然后得再拿一个包，然后得再拿一个箱子，要不然我这一直在飞扬换的这些衣服没法解决。没问题，那加一个大背包就好。对，你就可以再加一个，就是穿一个卫衣，然后湿的，对，湿的卫衣和外套都搭上就行。可以啊。对，然后再给一条毛巾就。亮，这得亮，你知道吗？因为很明显在镜头里。发生了。哦，可以可以。有个问题，我一打开这个水杯，没有任何液体。现在像喝到了卤水、臭水。冒烟的水，还有一个80度的水，要冒烟的吗？85度的水，60度。行。血丝很痒，被烫到。你这能回吗，哥？能回。我觉得再来一个吧。来，准备。可以。好，来。下一把就 OK 了。就是一个。够。然后我觉得最后一下可以慢一点，可能这样三下，然后最后一下可以慢一点，吧？可以啊，我自己感觉可以。从这儿开始，您再来一个。